哎，您好，我3个人有预定，4219。4219是吗？哎，对，哎，对。海鲜。哎，谢谢。哇塞，环境非常棒。哎，好嘞，谢谢你。哎，感谢。您稍坐，稍后拿一些三鲜水果、热毛巾和菜。好嘞，好嘞，感谢。哇塞，满满一摞，粗略的瞅一眼。你忙好，帮我点下菜啊。好的，马上来。我是预留了2道菜，赎罪富贵虾，一个那个膏蟹，厦门那个竹笋冻，福建五香卷，肉汁荔浦巨头，福州醉小排，捞汁黄蚬子，武夷山盐茶马有鱼，意大利黑醋炸黑毛猪，薄荷招安黑羊肉。好，感谢。忌口吗？没有忌口，你就正常上。好，感谢啊。一落座，热毛巾就送上来了。哎，好，谢谢。哇，这环境是真不错，一抬眼就能望着这3件套，无敌景观味儿啊！我的天，大哥，菜单点好了，不安排点喝的吗？你放心，我都已经准备好了。哎呦，这是早有准备啊！那必须的，吃的这么高端，当然也要喝的高端点。来一瓶。大哥，上海这个天气，这连续下雨下了快1个月了吧？这身上黏糊糊的，太难受了。有吗？我身上可清爽的很。大哥，你是有啥秘密武器吗？你看我准备的这个小甜的养生水，看名字就知道这个是干嘛的了吧？你看这配料，红豆、赤小豆、薏米、茯苓都是好东西，而且零糖、零脂、零防腐剂，连代糖都没加，这就是我的秘密武器。还是大哥会过日子，吃的讲究，喝的也讲究。赎罪富贵虾，这是我提前预定的啊，真的是无敌啊！这颜值，哇，不好意思，又把这盘子端起来了，大家见谅一下，毕竟我没有素质。我的天哪！哇，超级大，这比我头还大！哇，宣判封顶，真的好弹好弹，特别的润，哇，无敌！来，你们尝尝，好东西要分享，整一块马上来，真的无敌啊！我直接下手了，这虾尾巴在里面满肉的状态，淡淡的酒香，真的无敌，好东西果然不一样啊，爽！土笋冻，哇，看起来真的晶莹剔透啊，颜值非常高，巨好吃！哇，这质感！我的天哪！底下还垫了一个腌制过的这个酸萝卜，哇，一个小甜口，完美口感。福建五香卷，看这外皮看起来就非常酥脆，哇，一小甜口，特别的韧，感觉这个肉里面都有肉汁，嘎嘎好吃。这个小饮料一配，啊，爽！烟熏马有鱼，它是做了一个香煎的做法，哇，好嫩，入口即化，烟熏味非常浓。它的油脂好足，羊肉，哇塞，走到哪里这羊肉肯定是少不了，还配了一个灵魂小蘸料，哇，这质感在光底下都透光，哇，巨香！宣判封顶，哇，它是完全没有一丝一毫的那种羊膻味，完全没有。配上这个薄荷来一口，这薄荷给马上要吃了，蘸上这个汤汁，哇，无敌啊！醋小排一定要给它蘸满这个汤汁，哇，也是一个小甜口。宣判封顶，来你尝尝马指导。这肉好吃是好吃，就是吃几口有点顶了。哥，你不顶吗？顶了，你喝这个呀，这个口感清爽，不是一般的解油解腻。还真是，吃一口肉再喝一口这个，一下子就不腻了。这还是葡萄牙队代言的呢。这可是葡萄牙国家队健康饮品官方合作伙伴，就小甜子一家，多少人偶像的同款。就现在这个季节，你就整几箱，喝的是干净又健康，轻松每一天。那我回去也买2箱，以后日常补水，出来工作就喝这个了。一个招牌菜。红鲟，对，哇，太屌了，真的无敌了。哇，真的香气好浓郁。先来一条这蟹腿，哇，超级大，这比我头还大。哇，好好吃，鲜甜，这个要分享一下。我的天，这是啥？哇，巨大的蟹钳，蟹钳啥意思？这钱呀！祝大家越来越有钱。我这哪有超多的钱？哇，我非常惊喜，壳下面还是这蟹黄，天哪，满黄的状态。拿着蟹腿跟着蟹黄㧟一勺这米饭。然后拿这个糖醋小排的汤汁给它一浇，宣判封顶绝了！剩下这糯米饭就给马上要吃了，捞汁黄蚬子，意大利黑醋炸的一个黑毛猪肉，真好！哇，一小甜口，巨好吃，一口爆汁，宣判封顶，哇！一个原创松猪油入汁局的一个利口。我这看上去非常之有食欲，这质感非常棒啊！这道菜的精髓就是这个肉汁，真的无敌。来，剩下2块你们尝尝，还有最后一口全部带走。这赎罪的汤汁都非常完美。哎，你好，我买开单。哎，好，谢谢您啊。好了，现在我们已经吃好了。今天这仨人一共消费225。说实话，这一顿非常满意。啊，爽，吃的尽兴，喝的干净，舒服啊。